杰斯克放任，想不想效力在阿斯伯格？哎呦，让你滚进去啊！我来确认现场遗留证据。爸爸，救命！红极一时的玉女歌手苏可云遭人杀害溶尸，你看到她的耻骨联合，这个尸体可能是男的。宽哥，玉品上层突然间起火燃烧。 部分特征和舒可明相符，这是连环命案，你们侦侦组啊，通通来支援这个案子。我是现实报徐海英，我想跟你合作，你告诉我案情，我帮你保密。荣善死者身份出来了吗？西家姐姐笑脸两个的有成啊。陈南区又有一具尸体，如果你女儿真的是杀人凶手，你会怎么做？有人死在你的作品上，可以知道吗？你放心认识。 你知道这些作品都是我做的吗？这报道出来之后，你哥就失踪，他现在有生命危险。那又怎么样？尸体全身腐烂，第一时间没有办法辨认尸体。案发前后两小时拍到一个女子经过，该怎么活，该怎么死，都是我们自己可以决定的。那边是小萌，不知道他现在在哪里吗？快走！宽哥，殡仪馆的人说尸体不见了。 按照自己所患的程度，是从高楼层跑下去的。放我出去！近期轰动全台的杀人命案。我是江小萌，你想要死吗？我可以帮你。他们都是自杀。凶手是在帮他们完成遗愿。江小梦现在人在哪里？我不知道他在哪里。你女儿15岁就上酒店工作，你该不会这几年都不知道她做了什么吧？ 我被化学药剂灼伤了隔天，你选择离开我。3月18日，我拔掉妈妈的呼吸器，我亲手杀死了她。我从来就不在你的生命里。什么？你是他在这世界上唯一的亲人了，你一定要放心。王医生，有个案子，看一下。